穿越了吗？我没有。不见了。哎，有没有人知道有一首歌叫什么名字啊？就是那个，有一首歌是，就是，等一下，我想想啊，怎么描述？就是那个，怎么唱来着？就是，就啊呜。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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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咕咕咕咕咕，有人听过吗？我找那首歌，我要放那首歌听。等一下，我补个妆。就是小鸟骂街，对对对，小鸟骂街，爱的供养是什么鬼？那个晚上好，谢谢呀。那个叫那首歌叫什么呀？有人知道吗？不是七七八八七八八，是那个，你们有没有听过有一首歌，然后那个，就是，等一下，我先开摄像头，然后边开边理，时间好赶啊，叫什么 Dorkiki 还是什么什么什么 Doriki 啊？我想想，就没有一个人听过吗？就那首歌叫《小鸟骂街》。谢谢，哔咔啦，哔咔啦，哔咔啦。我哪有迟到啊？不是，doki doki 的呢。我头上戴个东西。我今天时间有点赶，然后刚开播的时候人都没弄好。哦，对了，我跟你们分享个事情，那我先随便放个那个吧。我搜搜看，小鸟骂街有吗？小鸟骂街，这还叫营业深陷啊？营业深陷，等一下我跟你们讲营业深陷是怎么回事啊？我先把这首歌，那首歌叫《Do Ricky》，没有，算了，随便放一首吧。哦，Corky Key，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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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劲对劲对劲！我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两天我碰到的一些事情啊，其实也不是碰到的一些事情吧，其实你们在群里面就应该知道是什么事情。我因为很久很久没有，声音不对吗？哪里不对了？我就不能大声说话，对不对？我大声说话，你们就认不出我，对不对？有那么难吗？我以前每天开播之前要大声说话一个小时，连续大概一年多，然后你们现在每天还要进来。给我逼逼叨叨一下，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这声音是怎么回事啊？我正常讲话就那么难听的，别问怎么回事了。等一下，你听一下小鸟骂街。还是这个。我知道你们说的那种。等一下啊，办卡现在好像现在就一个旗开得胜就可以卡到了，就那个前面那个牌子对吧？是这样的，我前几天去了那个，因为我有几个直播群、大群、消息通知群，然后呢，因为后面有一年多没有直播嘛。然后我就，那个群里面说话就比较少。然后昨天我进去之后发现，
就是我先是带我的一个船员妹子，我说那边群里人也很多，我带你去那个去那边玩。然后呢，结果去了之后，哇，我这个头真的爆炸。然后我去了之后呢，我在群里面很热情的给大家介绍了妹子，然后说了几句话，发现没人理我。然后呢，就是你们知道吗？就是一个1700多个人的群，就两个人嘛，不夸张，就两个人理我。就我没去的时候，讲话的人还比较多，然后我去说话了就，然后我就觉得，咦，这不对呀，这不应该是一个有牌面的主播的待遇啊，你知道吗？就以前只要我讲话就有很多人会出现的，怎么现在啊，然后就凉到这地步了。后来发现个问题是我的那个群里面有很多人不知道我是我，那我没有办法，我只能发个自拍照，然后证明一下我是我。谢谢。因为是这样的，因为我在群里的名字叫小黄爪，因为我以前的那个小黄瓜的名字最早在一个群里面被抢掉了，然后为了避免大家搞错，我在任何一个群里面都叫小黄爪，就少一点，就比小黄瓜少一点。然后后来呢，想想也是，这个也能理解，平时又不说话，名字又不叫小黄瓜，鬼才知道你是你。然后后来呢，我就发了照片，又发了语音，然后证明一下我是我。后来发现就挺傻逼的，因为你发照片的时候人家说你照片是蹭来的，你发语音的时候他们就说你为什么不发视频呢，等你发了视频之后呢，他们又会说来个视频通话吧。所以这个事情其实是没底的，就怎么证明自己是自己这件事情是完完全全没有底的。然后最主要是实际上也还是没什么人理我，所以我就过来跟他说一下，我过了昨天非常无奈的一个事情。然后呢，后来呢，这个氛围就像传染病一样被带到了我的，想我瘦了5斤。真的吧，啊，现在都那么那个，声音还没好吗？我感冒好了呀，我感冒好了。然后后来就是我，后来呢我又发了一个语音在那个舰长群里，然后后来他们听了之后都说就认识我几年的老房管说那人不是我。然后后来我就发现我应该找一个确定的声线，然后来做直播。你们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不能今天心情好过来说大家好，然后怎么怎么样，讲话就很甜，然后今天呢过得比较平淡，然后就讲话就会像今天这样。然后呢哪一天就是忽然之间可能春天来了又或者干嘛，然后就喜欢这边是哔哩哔哩433直播间，就我一定要找一个确定的声线，这样就不会出现就是大家每天进来都觉得莫名其妙的这种问题，是有这个问题吧？我自己翻录播发现也有这个问题，就每天讲话好像都不太一样。晚上好，大家晚上好。其实正常讲话就这样了。刚刚啥玩意儿从耳机里弹出来？刚刚那个这是魅惑声线，有点肿吗？今天有点肿吗？我感冒好了没两天，可能鼻子还有点塞。那个是魅惑声线，就是你们懂吗？就平时就那个叫营业声线。哦，你们都是来睡觉的，我忘了又跟你们唠10分钟。你们不懂我，就作为一个主播，我必须有一条优秀的营业声线。就当我需要营业的时候，你懂吗？就假设现在。假设现在弹幕里有一个人进来，觉得这主播还蛮不错的，再看他聊聊吧，看他聊聊什么，看看大家是不是同号中人，是同号中人我就要上个船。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不能像现在这样正常人讲话，你知道吗？因为你就这样讲话不存在同号。所以呢你要对吧，你要
精准的，就是比如说晚上好呀，你们晚饭都吃了吗？哦，现在十点多了，肯定都吃过了。哎呀，你看我有点傻。嗯，叫我小傻瓜，对，就累死多了。算了，我还是别讲话了，这个问题慢慢研究吧。操他妈的，我研究了几年都没研究出来。好，行了行，别发恶心了，我也知道恶心。哦，我给你们看，我今天发现一个东西，我给你们看穿越啊，我可以瞬间穿越到三四年前，就像这样，完了，录麦了，就像这样。我的直播记里有三个场景，然后这三个场景就是那个，然后前两个场景是几年前直播的背景。我穿越一下，好了好了，不说了。点多了，我们做生意嘛。哦，谢谢谢谢丸子，谢谢死水往昔，差点要就是狂。还有一个是我发现现在没有日榜，然后榜是谁？为什么要日他？然后就是我的旁边的感谢榜就改成每上一次直播，然后前榜三，我就会把它挂在这里。嗯。就把他们公开处刑晾在这里，意思就是你喜欢送，嗯，让你送。对，你觉得怎么样？挂在这里，你们看现在这里是每上一次直播的时候的榜三，我就以后每次就这样就行了。好了好了，给你们做声音吧。说有点太长了，对吧？但我觉得写前写又不知道是谁，好像很不尊重的感觉。今天有漂流不游的，今天我们要续着上一次的剧情继续往下聊，不过要晚一点。谢谢豆花。怎么补上我刚才吐出的饭？我想要刺激。肠胃不好就不要吃太刺激的东西，关我什么事？谢谢豆花。咦，我的桌子为什么不平啊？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你们脑壳下面的布皱起来了，我帮你们扯扯平。最后一个是谁啊？他好像现在还不在直播间，趁他现在不在。不对，我画面拉不过去。算了算了算了，反正这个放一次直播，下一次直播他不在榜三也不会出现的。算了算了算了。明天想去的话，你可以先明天去之前。
跨年怎么过？在店里过啊。跨年前台小姐姐请假，然后要大概要去，我约了朋友一起玩，然后我要看店。讲什么？不会，跨年我那边其实一般都没生意，就圣诞啊、跨年啊这种节日，我那儿反而人不多。B 站最可爱的。一般
手指吧，我用手指把这一头堵上了。这样还行啊。放进去是这样的。
进去转，但是转这个吸管管有可能是因为它的口比较小，然后就收的比较紧，然后呢就导致整个，你们懂我意思吗？因为收的比较紧，然后呢它的声音就都集中在这里，然后你们的感觉呢就比较舒服。对对对，再来感觉一下，
看你举那么多了，再快一点嘛。因为我发现就是通过一根管子做这个声音变好听了，所以我想跟大家一起就是沟通一下，就是喜欢快一点还是手重一点还是怎么样，如果然后找到一个最优解，然后就可以录视频啦。有耳有耳，好的，再快一点对吗？那我现在试试快一点啊。试过左右，然后
说起来都是猫猫嘛，都是一个猫而已。但是我刚刚实际上用了三种完全不一样的，而且你们能很明显的区分出自己觉得哪个好听哪个不好听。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就大部分时候我还是想跟大家一起谢谢闷香云的礼花，还想跟大家一起就是多聊一下关于声音，你们喜欢的一些真的都是老司机了。早几年的时候这个东西还不是没有很多人知道的时候，其实不会区分得出的，就感觉都差不多呀，转毛就是转毛。那我如果转的不是毛呢？试一下啊，你们先音量开小一点，聋了我不管它啊，我们来转一下这个东西，然后再转一下这个东西，最后再转一下木耳勺，用木耳勺扣这个竹子做的习惯。谢谢雷老三，谢谢比利的喵娘。棉签对吧，我再拿个棉签，这段时间直播的没有研究声音，感觉自己做的有点无聊了，要找点新声音出来，不然就感觉没有生命了。再拿个这个一个上，还是第一步，先睫毛刷我试过，声音很吵很恐怖的，先插进去，换个耳朵。睫毛刷我试过，声音很响，这个是鸡毛。根管道里面，然后要硬拔。
刚刚是吸管蹭到你们耳朵晒的发皮。谢谢这个自杂度呀，谢谢你的礼花，谢谢。哎呦，我这个 wink 想的蛮面瘫。等一下，我先闭几秒钟麦，万一外面有声音，外面人好像在遛狗。好了，安全。谢谢王某先的比心，我邻居养了条狗。轻轻刮蹭，我的上一期投稿里面就有啊。我这次是，我发现把各种各样奇奇怪怪的东西塞进去，然后进出进出转转门口蹭蹭，我发现反而很好听。之前我是只用手拿着嘛，没有法儿弄它，法儿弄它是什么鬼？好了，木耳烧的声音可能会有一点点刺激，你们不要调太响。谢谢子明子留个。六个字儿，生日快乐！谢谢，我等一下。晚上，
有一说一，我的衣服领子那么高，这聚拢了你也不知道什么效果，就而且哪有人直接叫别人就是聚拢给自己看的。这谢谢丸疯子丸子的微信啊，你不是在调戏我？什么叫聚拢？谢谢大佬的歌了。
神经还没开始呢，马上就来了。
经常会要闭麦的时候然后关闭画面，该闭画面的时候闭的是麦，脑子呢不信，这真是蜡烛的人。
点火用的什么？点火用的这个，就是打火机啊。因为每次点火都要闭麦，然后那个因为咔一声声音特别响，所以我昨天换了一个，这个感觉声音轻一点，感觉就像什么奇怪的直播间，然后在这介绍打火机。喜欢这个声音吗？谢谢六月。
承认，承认，承认。
想。算了算了，不研究了，长得好像我看就看得懂一样。嗯，好离谱啊！谢谢赵先生，我们继续弄耳朵吧。谢谢宝贝。
合上，然后就没挂了嘛。谢谢依琳我的礼花，我把大家放在合上，然后就今天我们续着上一次的继续往下。还有人记得吗？上一次结束的时候大家还在河上飘着，然后你们说你们都飘到海里了。
晚上了，月光高高的，放在小腹下面是什么鬼？啊、你们不要搞呀！我要继续往下说了，在一条小河上，那条小河。
什么样的环境下才能感到放松？就是我觉得我躺在一片河面上，顺着河流飘，然后微风啊、然后河边有小松鼠，河底下有水母，就很放松啊。但我不知道什么对你们来说是放松的。来软的不行，要不我们来硬的吧。走有一
谢谢小马瓜的门票。你们找了一圈，发现果篮里面有一些浆果，有一些红红的浆果，非常的甜美。你拿了一颗起来，赶紧塞进嘴里。想，就证明今天你。
丢了蘑菇，碰到了圣诞老人，抢走了他的酒桶，把他吓跑了，然后我们找到了木屋。就是有没有对这些剧情比较陌生的，那说明刚刚你没有上岸。如果你们对我刚刚说的这些都比较陌生，对，刚打问号，你说的对对，那你们就是还没有上岸的小伙伴，我们成为就是就在遇难中的这个情况也能叫遇难者吧。
you